喜顺龙的，喜顺龙的厂家活动。这是景航的车，现在都到水乡山庄了，有个这有多少台，一堆吧，数不过来了，这些都是景航的。然后这有几台是喜顺龙车队的，今天是两个厂家在这，这还能停下很多车啊，非常漂亮。今天晚上这里有篝火晚会，烟花，几位大老板都要放烟花，加特林哒哒哒的冒蓝火的，这边还有米野。要想出好片儿，就得上山尖儿。走了几步，还走得有点喘呢。看看多漂亮！这是内蒙古多伦县水乡山庄纳兰小堡自驾车露营地。这里停车一晚，包括水、卫生费，只收10元。有的车友在这一住就一个月，一个月的住，非常舒适。然后用电30块钱每天。不用电每天就10元，讲究吧，看看。吃饭住宿都有，什么车都可以来。来了这么多次，就不知道这里还有个房子呢。然后真是，择一处终老，遇一人白首，这小地方待多舒服呀。然后我还看到了前面还有卫生间，公共卫生间，这是什么？就这待着，这就来这儿就得了，你还。不要说压草啊，这没地方停车，这人家里自己家的草场，就是让停车的。一些道德比较高尚的人老是劝我们别压草啊，这人自家操场就是停车的地方。有牛屎，有牛屎，看看这多漂亮，这待着这原生态的地方，你上哪找去啊？我车孤零零的在那儿，还在下边这边舒服。地方越大越不会选择嘛，要有一个地方都挺好了。录个视频吧，看看这原生态。哎呀，好美呀、啊！好美呀、啊！好舒服，晚上喝点啊。喝2两白的。喝2两白的，多舒服。来1两红的。1两红的。都是香妹子，都是香。开心乐一乐，都是香妹子。湖南喜顺龙。看看这